为夫妻档好不好？啊，来，我俩都不用说别的，我咳嗽一声，你们就能看出来默不默契。哦，哎，这个好使啊！我说你让你吃药你不吃药，你就咳嗽了吧？其实我说心里话啊，生活当中我们俩真是有一个小小的默契，只有我老公能读懂我。我现在我们俩展示给大家，你看我们俩这默契所在，大家就能读懂默契在哪里。来，就比如说我们一起开车上班，好，右，那是右，左，那是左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左撇子，我习惯性的我认为这面就是右，然后他就知道我左右不分啊。就过的时间太长了，他知道我左右不分。我一说我特别着急，我就喊右，他肯定就往左去了。下把别坐我们车。哎，这个我们特别默契，而且十分和谐啊。这个我们是你比如说这个对唱的时候哈，这经常男的唱两句，女的唱两句，我们经常在这块掐架，这难道不是很默契吗？异口同声的把那个该我唱我们俩全唱，默契，还真是。